真不容易，我终于熬成合法。新婚夫妻在房间里缠缠绵绵，隔壁的前夫哥却辗转难眠，听着那对非人哉的男女你侬我侬，前夫哥气得当场就拿出菜刀准备切姜给自己下碗面吃。隔壁的小夫妻听见菜刀声被吓得牵手都不敢，杨欣跑出来质问马文几个意思。马文反问，你们给我送草原就算了，还搬到我家里来算几个意思？当初马文就不想离婚，甚至还以死相逼。无所谓，不管你跳还是不跳，婚我一定要结，离异也是要搬进来的。我跳下去不正成全了你们俩吗？没门。马文说得很是嚣张，结果一不小心就脚滑掉了下去。虽然这让杨欣错误地觉得马文对自己是真爱，都敢为自己跳楼了，但还是没能熄灭他要改嫁的想法。离婚后，杨欣第一时间逼迫李毅和妻子离婚，然后李一号离婚，他们二号就准备婚礼了。名副其实的一不做二不休，为了证明自己和马文是和平离婚，不是自己水性杨花，杨欣竟然还邀请了马文参加婚礼。马文不仅被迫去参加酒席，还要当着情敌的面说上违心祝福的话，祝他们和和美美。马文为了彼此的颜面只能忍了，谁知杨欣更加得寸进尺，居然带着李毅死皮赖脸的搬进家里，就算租房子再贵也不能住进前夫家呀。杨欣的神脑回路让马文和李毅都不解，但搬进来已经成定局。李毅在客厅中间拉了个布帘，正式把马文的家一分为二。马文看着杨欣夫妇和儿子三人，他显得格格不入，就像一个外人。马文心里十分的难受。吃饭时，双方也是个做个的，马文做了一碗面条，和杨欣的三菜一汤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家里地方小，两家人生活难免有冲突的地方，马文趁机教训起李毅来。这毛巾能不能叠好了再挂呀？过去你们家大，怎么挂的？现在这屋子小，住着两家人，你能不能入乡随俗？能，什么都能。你甭来这套，你不就是想重新刁难我们吗？对马文出于自卫的时不时刁难行为，李毅觉得自己有愧于马文，而且他们的行为也不像话，只能忍气吞声。但杨欣却不这样认为，杨欣提出让马文搬出去住，这样大家都能清静一点。马文疑惑地看了看准备煮面的锅，这也没烧开啊，怎么感觉水蒸气都跑到杨欣脑子变成水了？马文表示房产证上的名字是自己的，谁也赶不走，要走也是杨欣他们走。但杨欣要是明事理的人，也不会带着情敌搬进前夫家。他们知道马文讨厌狗，故意把狗带回家。马文知道他们打什么主意，当天晚上就把儿子赶出房间，让他找妈去。最终杨欣他们三人一狗挤在狭小的房间，计划正式破产。杨欣还不死心，特意给马文摆了一桌鸿门宴。马文也不傻，直接问他们想干嘛。杨欣提出李毅单位给他一个单人宿舍，各项设施都还不错，想跟马文换一下。你们说什么？你们俩听清楚，这是我的家，没有我的允许不许进来。虽然出事不利，但杨欣他们并没有死心，他们给马文在相亲介绍所办了会员，希望马文早点结婚和滚蛋。马文一开始知道后并不想配合他，想继续搅乱二人的生活，可李毅让他为儿子想想。马文犹豫了，大人再怎么闹，可孩子是无辜的。为了开导马文，李毅摆下鸿门宴的和马文促膝长谈，对马文各种打感情牌。马文起初差点中计，直到李毅说了那句话，真要打起来你不是我对手，打不过我。怎么着，你不服气？你他妈抢了我老婆有理了？来，再打一架试试。马文，你给我听清楚，杨欣现在是我老婆。这番话无异于是绝杀，马文一句反驳的话都说不出来。马文思虑良久，决定找一个好媳妇气气他们，然后还不搬出去。马文却相了一个又一个亲，可始终都是互相看不上。马文身心疲惫的不想相亲了，这把李毅急得够呛，鼓励马文坚持就是胜利。马文懒得管了，以后再相亲你代表咱们先去见第一面，过了你这关我再见。马文实在是不想再没事找事了，可杨欣跑上门来劝慰马文要坚持下去，他是真心希望马文能再获得幸福，这其中有几分真情几分假意无从得知，只是马文觉得杨欣是惺惺作态就够了。你要是盼着我早搬走的话，我明天就找一个比你好的。在杨欣的刺激下，马文又开始了相亲之旅，不久后和老同学再遇了，两人聊得很来，关系也是飞快进步。万里长征已经走了9999，可最后一步始终迈不过去。李毅以为马文是看不上老同学，差不多顺眼就行了，这成天挑肥拣瘦的，你说你配吗？我整天跟你们挤在这一个屋里，你觉得我配吗？其实马文也不知道为什么老同学明明很好，自己却不想跟他结婚过日子。最终还是老同学说明真相，因为马文的心里一直放不下杨欣。马文默默说了句对不起。相亲告吹后，李毅急得牙根子都上火了。我天天这儿跟你拉皮条，我吃错药了，我图什么呀？我谁让你抢了我老婆还赖在家里，你就得帮我找一个陪我。没办法了，李毅想方设法的给马文找新的相亲对象，只要看见有人想找老伴。我这儿有一个不错，真不错的沈景斌。李毅推销马文的行为屡屡碰壁，就在他有些绝望的时候，他的单身姐姐李晴来到家里做客，这让李毅看到了黎明的曙光，想把李晴介绍给马文。可转念一想，李晴可是一个大富婆，马文什么技能也没有，怎么可能追得上姐姐？马文反问李毅，除了考上公务员会什么特殊技能？李毅想了想，好像自己也没有。那你能找到老婆，我为什么找不着？
这么说你还有点戏。李毅感觉这事也不是一点希望的都没有，想方设法的撮合马文和姐姐在一起。李晴自然是看出了弟弟的小心眼。你和我不会有结果的。我知道，因为我已经不相信男人，更不相信婚姻了。我也不相信婚姻，更不相信你。马文有自知之明，不提自己心里还有杨欣。就李晴虽然年龄比他大一点，但是论财富和相貌，他马文哪一点能配得上？岂料就是他那不相信女人的话吸引了李晴的注意力。因为李晴的前夫不但出轨，还派人陷害李晴出轨的想夺爸婚后财产，这让李晴很是伤心，对马文有了同病相怜的感觉。两人分别后没多久，李晴就主动打电话约马文见面，一来二去之下，两人的感情就越加的活络。不见面的时候就煲电话粥，比小年轻谈恋爱都腻歪。而且马文每次都特意在客厅里打情骂俏，每次出门也总把自己收拾得干净得体，连杨欣都有点吃醋。三日不见，刮目相看，花花公子，这得感谢你们俩。马文炫耀自己的幸福，让杨欣的心里浑然不是滋味。这天马文试探地问儿子，如果自己结婚搬出去，他是跟杨欣还是跟自己？我无所谓，反正谁对我好我就喜欢谁，你们谁也不要我。儿子说完就跑了。马文这才知晓，他只想着跟那对夫妻较劲，没成想伤了孩子的心。儿子的举动也让马文变得犹豫不决，他不知道急着找一个人成家到底是对还是不对。最终马文决定还是成家好了，虽然很不想便宜那对夫妻，对李晴也还没有达到结婚的地步，但或许这样对大家都好。之后马文也不再藏着掖着，经常在李晴家留宿，做了成年人的事情。杨欣看着马文一连好几天的彻夜未归，心里好像空落落的，就连马文在客厅打电话聊电话的内容也越来越露骨，也让他无比的烦躁，催促马文回屋去，对李毅也越来越不耐烦。这天他主动找上马文，和老大姐在一起是不是特懒劲儿？不够，懂得疼人。浩文，你变坏了。还不够，我还要继续努力。不用了，已经很坏了。看着镜子里杨欣那失落的表情，马文突然间察觉了什么。杨欣似乎对自己还余情未了，但他很快就在镜子上画个叉，表明这是个错误的想法。杨欣上班以后看了一天的镜子，不停地挤眉弄眼，不觉得自己的颜值哪里输给李晴。他知道马文就是为了刺激他，现在目的达到了。而在他的内心深处，也并不是真的希望马文搬走。男人着急地冲进厕所，却发现已婚的前妻刚洗好澡，在拥挤的卫生间里。两人对视后，压抑的情感再也无法控制。然后李毅体会到马文的感受。之后李晴邀请大家一起吃饭，本来是希望杨欣之子和李毅之女见一下，毕竟以后他们就是兄妹了。谁知马文饭桌上都不敢直视杨欣的眼睛，只是闷着头吃饭，让李晴察觉出不对劲了，私下试探性的让马文搬过去住。马文犹犹豫豫的，李晴也不强求，说这个事情事关重大，我给你一点时间考虑，也算给彼此一个台阶下。晚上一回到家，杨欣就堵住马文想要的说法。今天下午是个意外，那你跟老大姐那就是常规了，也是个意外。老板，你还是你，但是你绝对不是个男人。马文一把抱住想离开的杨欣，试图挽回这段感情。杨欣让他尽快给李毅说清楚，不然自己直接告诉李毅，反正自己不能一直对不起他。马文只能推脱地说过几天再说。之后的几天，马文一直躲着李晴，但李晴可不是含糊的人，直接找理由把四个人聚在一起打麻将，然后说天色太晚了，大家就在这里住下，不太方便，还是回去了。有什么不方便的呀？又不是没住过。马文闻言也不好说些什么。晚上李晴偷偷找到马文，问他为什么不搬过来住。马文虽然靠着出色的求生欲躲过李晴的层层盘问，但李晴也只再给一天时间考虑。我没有逼你娶我的意思，可咱们现在已经这样了，谁也别想走回头路。李晴嘴上说自己没有逼婚，可句句不离让马文负责。李晴前脚刚走，杨欣就冲了过来，一把将他按在墙上乱啃一通，还骂他脚踏两条船。马文陷入苦恼，原本是被抛弃的那个，现在变成了香饽饽，两个女人抢着要，一时间没有了主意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李晴就跟马文要结果，不给结果就留下来继续考虑，什么时候考虑清楚，什么时候大家才能散去。为了让马文能提前想清楚，李晴在打麻将时指桑骂槐地提醒李毅提防杨欣，引发了混战。除了李毅这个马大哈听不懂以外，其他三个人勾心斗角地骂了一天。最终杨欣坚持不下去了，找李晴主动摊牌。李晴觉得他们恬不知耻，可是杨欣却理直气壮地说自己虽然过分，但是至少不虚伪，而且马文能为他跳楼，比什么爱不爱更有力量。作为受害者的李毅无法忍受，怒骂杨欣水性杨花。以前你折腾马文，现在折腾我，好好日子你放着不过，你这不是作吗？你，你们男人可以把心和日子分开过，我们女人不行，至少我杨欣不行，我没有办法不跟着心走。杨欣说的很是理直气壮，却苦了两个倒霉蛋，必须接受杨欣肆欲妄的恶果。马文和李毅为了杨欣大打一架，甚至打到城墙上，用死亡证明对杨欣的真心。有过跳楼经验的马文毫不含糊地跳了，李毅被姐姐李晴给拦住了。故事的最后，李晴还是孤单单的一人，被前夫和马文先后骗过了她。
再也不会相信爱情了。李毅这桩丑闻闹的公务员工作没了，妻离子散，而马文虽然和杨欣在一起，但也时时刻刻提防着杨欣。这场荒唐的闹剧或许只有杨欣一个赢家。本片名为马文的战争，婚姻是一场没有硝烟的战争，在这场没有硝烟的战争中，很难说最后谁是胜者，即便是有，也在战争中伤痕累累。不要只为自己活着，人活着不是只为了自己，父母爱人孩子，也许我们会要做很多我们不喜欢做的事情，但是为了他们，请不要抱怨，因为婚姻是一种责任，是一种担当。马文的战争如同一场婚姻预警演习，像杨欣这样由着性子来，把道德感和责任感踩在脚下的女性，反复而不自知。而马文是一个没有主见和意志力薄弱的老实人，时而充满道德感，时而放任自我，最终就是两人玩了一圈，坑害了一堆人。婚姻中付出与索取是相互的，无论是妻子还是丈夫，都要尽量避免做所谓的奴仆。侍奉是婚姻注定是短命的婚姻，妻子和丈夫互爱互助，才能携手到老。